刚开始不会磨刀，到现在会磨刀，然后初初胚从初胚开始打起，然后怎么知道要插西，要从哪里下刀，下刀怎么雕刻，这样到现在大家都会能判断得出来，从哪下刀比较顺手，这样。我是从民国96年，咱就讲高中吼，即马开始有在提倡即个女工，即个社大嘛，女工即马就邀请我做迄个讲师。即马讲师时阵吼，即马调过即个较困难就是啊，因为我嘛无信心讲有同学要来学这个啦，因为吼这外道啦吼，搁暗时吼，这起起伏伏的声，惊去人吵着。所以我嘛一直即个社大摕啦，社大讲不要紧啦，你来开一科看下咧。头一期迄句吼，真正是有20几个同学吼，来到我学。但是你莫开一科有休困，谁人来休困咧？迄个甲电脑课斗阵咧开吼，起起伏伏吼，人电脑课就咧讲，因无法当做安尼。到尾讲7点过就莫阁讲啦。做条课爱讲起起伏伏，到尾即课到尾就是讲安尼开2课了，1年了就无做，无敢有机会再过来开啦。过来开我就是拢愈讲做艺术村的时阵吼，艺术村迄甲较无去人吵着，迄个社大佫讲，艺术村遮一间吼，过来开课真好势安尼啦。所以嘛，迄阵就佫开始开，开吼，咱即个。班代以前96年迄句的时阵，我伫第一课开课，伊就到我伫学，有停了，伊知我开课了，伊就过来学。啥啊？我就是讲，既然真正有人这兴趣，我想讲，因为我已经62岁了，暗时若做伤久嘛，感觉诚疲劳。我就是想讲，我的儿子也没有传承我嘛希望讲会当来传承这个木雕，因为现在的木雕吼。走回以前日本的路啦，因为较早日本的时代吼，伫30几年前，咱就足侪人去日本咧修理庙啦。因为那时去日本修理庙，因无人修理啦，因为大家都用高科技嘛，这传统物件无人学。所以咱即摆台湾已经嘛是断层20年啦，有人搁有是一半的啦，拢应用有够吼。就即摆社大都有即个要求啦，搁学生啊原来有。袂要紧有我就暗时拨出一课出来，学生传授给学生，就是班代甲我对我因真侪尔，所以伊嘛诚勤劳，嘛诚认真，伊得学嘛诚紧，所以伊即马无空替人做哦。即马若空替我嘛老班代讲，你即马会使做囝的啦。做囝是安怎只？对较薄开始做到。迄个工是达到未止的，就是讲，你规工就会当迄就是慢慢做，慢慢经验安尼。所以，有遮尔侪同学有即个兴趣，想要搁继续的吼，所以我想讲要社大推导讲吼，人工即个开，嘛毋知要哪讲，好，我再直接问班代几个简单的问题哈，跟刚才班代。班代，你等一下可以讲一下，说你在这个学习的过程中嘛，你有学到什么？就是一些心得。心得啊？对。从刚开始就是不会磨刀嘛，可是我们的刀基本上有角刀、圆刀、三角刀，这是基础的嘛，然后就尺寸就是慢慢加，就越来越刀就越来越多嘛。刚开始都是磨差不多1分到4分左右嘛，是平刀，最小的，这样开始慢慢磨，慢慢练到磨到力能用，这是最简单的刀啦。到再来后面是什么？圆刀、弯刀嘛，它是圆的，那个就有分内外2种嘛，那种比较不好磨，尤其遇到三角刀的时候，都磨不利，很难。三角刀以我的感觉是说比较，里面所有刀里面最难磨。他说现在
OK 了。我请教老师，他说这刀可以用，这是刀，基本的刀这样。那你觉得在这上面你有学到什么精神层面的？对。哦，首先一定要有耐心的，然后观察，就是这个东西嘛，我要雕刻东西看，不然就是一个死物，一个比较活灵活现的感觉，差别就差在这边啦、那么我没有感觉出来雕刻出来这东西就变成有点死的那种感觉，看起来就感觉怎么看都不行的那种感觉。啊，学生有的作品我真正有出色，我嘛有印伫内底。啊，我即摆摕互你也好，互你看，因为传统的物件，我即摆学生我先教伊做传统的物件，啊，迄个切拢伫学生教里内底。这本吼是我伫美学馆出的册，吼，然后我但是学生课程我嘛来翕伫内底。哦，用的刀啊，这个是熊，哦，这5厘熊，这竹啊，这个是梅花，这咱讲这松竹梅，我对熊啊，哦，竹啊，梅啊3种，咱讲这松竹梅，这就是咱基础，咱开始学到，这阵是要学到这，学牙刀，这就是要人学牙刀的，只要你这个拿会晓做，佫会晓牙刀，慢慢，这个雕刻生命无法度足紧的啦。这就是磨刀拿做，做到有一天刀若磨会来，就出师啊。因为磨刀就爱累积足久的时间，吼。较早我嘛甲同学拢安尼讲，刀爱磨，吼。我即摆就是安尼，我有教同学开始做前，开始构图，才知你咧做啥。所以即摆同学是真少人有这种耐心啦。但是我出来即班吼，像班代个同学啦，拢真认真。你看因。要做这种无啥物问题，所以我即摆就甲同学作品拢一直传出这本册，互大家看，就是用的就是做去刀、拽去刀，我拢做出来，这就是咱有传统的基础灵感，在咱学会晓，出去摸索自己创作了，什么都不会遇到困难的是啊。好。